网易娱乐的网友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胡一天，欢迎收看娱乐新鲜派，解锁你和我的无限可能。这部剧里，因为它是一个探案剧，然后会有很多凶杀现场啊、尸体啊什么的，那些尸体会让我挺印象深刻的。其实对我们来说还好，因为我们知道这是假的，是在拍戏，但是我相信最终在影视剧里呈现出来的效果应该是挺恐怖的，因为会有很多枪械啊什么的。因为在我拍其他剧的时候，我不可能说会有机会接触到这些，但是男孩子总归对这个还比较感兴趣，所以在拍这个戏的时候有摸一摸呀什么之类的。休息时都在背词儿，最近因为词儿太多了，这个剧背词儿比较烦。我觉得大多数情况下不是，我还是比较随性的。他太聪明了，我不会聪明。平时其实看的比较少，可能唯一接触过的侦探剧只有两本，一是《少年包青天》，第二是《名侦探柯南》。因为其实我平时像看剧，我都是作为一种消遣的方式，所以我更乐于去看一些喜剧，就是哈哈大笑的那种。重温了一遍《名侦探柯南》还有《少年包青天》，是学到了很多知识点之类的。比如说有什么遇到什么会生成什么之类的，或者说一些冷门的冷知识，我觉得学到了挺多的。我应该会学花无缺吧，因为花无缺有武功，就没有人敢欺负我，可以保护我。都是上网冲浪的时候收集来，最近常用的可能是那种猫猫狗狗熊猫头之类的表情包比较多。不会很辣眼睛自己看自己的表情包，我觉得还好吧，没有他们说的这么那个。你专注工作，你心态自然就不会特别差了。硬扛。你会打游戏啊这种？啊，会有一些，比如说玩玩吃鸡啊、上上网啊之类的。想回家，然后睡三天吧。其实我挺想去新疆的，然后国外的话尼泊尔吧。尼泊尔它宗教文化比较有意思，这个暂时我觉得没有考虑。我觉得还是先把自己的本职工作做好了。如果哪天自己真的有能力诠释一首歌的时候，我再唱吧。他们带滤镜了。其实我挺想演那种像《华尔街之狼》里面莱昂纳多演的那种很偏执啊，然后很极端的那种角色类型。把剧照跟毛选，有什么想说的吗？这么大一盆多少钱？你没有去过鬼屋？我去过，但是去的不多。会害怕的叫吗？有一点点，但我不至于说害怕的叫出来。在夏天的时候，你觉得关山、新墙、西瓜、奶粉是不是能割舍？我都能割舍，因为我的夏天从来没有拥有过这三样东西。那你夏天是？拍戏啊，穿棉袄拍戏啊。拍外景的时候，身边的人围着你说的是好帅、好帅、好帅，内心活动是什么？暗爽嘛。作为一个在减肥的时候，现在没有什么想吃。现在最想吃饭。平常就是最喜欢吃的是什么？大鱼大肉、牛羊肉吧，小肥羊。某几样蔬菜吧，比如说丝瓜呀、苦瓜之类的。你看那些痣，如果你可以移动的话，你想把它移到哪里去？移到屁股上，这样就看不见了。你现在走，你到了这种很佛系的性格是天生的吗？我觉得也不算，因为我小时候还有过那么一段比较冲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是会比较急躁，青春期的时候，可能刚初中那段时间，但是。人还是要成长的，社会给你无数大嘴巴之后，你还是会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状态去处理事情。算是下水泳吗？游泳泡澡算吗？游泳没有，到之前拍绝代双骄的时候有过一次下水。想看那个游泳的味道，他们说是只要干的久什么都能有训练吗？我觉得这个应该不是。首先游泳嘛，你得有八块腹肌，那首先我没有八块腹肌，那就不存在游泳这个事。如果想回到过去某一时刻，你想回来回到大概十年前吧，告诉还在学校的一个自己好好读书。会后悔走到荧幕前做这种没有勇气的生活？这个其实也不后悔，因为毕竟路还是自己选择的，所以也就不抱怨了。你契机啊怎么样？契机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做了平面模特，然后等于说有了一个比较好的转型机会，当时有各种各样的公司向我递出了橄榄枝，所以也就接受了。你这样出道两周年了吗？有没有准备你的粉丝福利？不是应该粉丝给我准备福利吗？你有没有想粉丝给你什么惊喜？他们给我准备的惊喜应该就是把我 P 成新的表情包，我觉得。觉得目前你是多少分吗？我觉得目前的自己啊，80吧，我觉得。你觉得你自己
就是一个比较努力，但还是可以做到更好的这样一个状态。那作为演员，你们给设定过就是自己要达到什么目标吗？其实我没有给自己这样的设定，因为其实我觉得一个人还是要敢于有不确定性，就是我今天可以不做演员，我也可以做别的，但是我并不惧怕于这样的事情。就是进行也有一段时间吧，你觉得这个意义是什么？首先因为你的外表，很多年轻的粉丝朋友会来关注你，所以对这一代年轻的人，我们就要起到一个好的表率作用。香蕉跟人有50%的 DNA 是一样的，算吗？因为我每天早上都吃香蕉。嗯。可爱、乖巧、理智、善解人意、不骄不躁。那